这二种这个偶氮色料还有这个游离甲醛的部分都全数合格。 市售彩色口罩传出含致癌物质，标准局抽查市面30件医用和82件非医用口罩，结果出炉，民众可以松口气。检验局会持续来做好口罩的流向管理、标示查核，还有品质的一个检测，那么也会持续来办理市场过样检验。这边还没过，都大人了。 消基会同步抽查双北大卖场、连锁药妆店和电商平台19件医用和1件非医用口罩，调查项目从重金属测试、挥发性有机物 PM2.5 过滤效率等等，共7个项目。铅的部分呢，有3件样品的外层部分有检出，虽然检出了，因为缺乏规范，我们没有办法说检出的铅啊是不合规定的。 根据 CNS 医用口罩标准，4微米粒子防护效率要高于 80%， 但检测发现有6件样品未达标准。 PM2.5 的防护率都低于 80% 了，要防护的对象就是病毒的部分啊，那它的检测，它的这个防护率是不是会更低？ 疫情期间，口罩要长时间佩戴已经是民生必需品。消基会呼吁政府针对口罩订定更严格、细部的检验标准，让口罩不止美观，也能戴得安心。大爱新闻张泰麟、简元吉台北报道。